探索象雄文明故地，感受山水霍尔巴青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向大家推荐我的家乡西藏纳曲巴青县。巴青藏语意为大牦牛帐篷，坐落于西藏自治区东北部纳曲地区东部怒江上游，地势北高南低，全县平均海拔在4500米以上。这里有悠久的古象雄文化，有雅媚天下的冬虫夏草，有草原英雄不得的红色故事，更是由多民族交流交往交融的历史。欢迎您来到霍尔巴青。霍尔巴青期待与您相遇。